沉寂时刻，历历往事，已把孤独渲染成清浅的词章。不语，却又款款深情涌动，腻个眉心。不语也暖，那些情深意重，依在红尘深处，嫣然却不妖娆。邂逅那么美，安静却无与伦比，就像有些情感，只是远远遥望，已是令人心动不已。心底腻了又念的你，是我穿过万千人群的陌生又熟悉。我们曾如此渴望命运的波澜，到最后才发现，人生最曼妙的风景，竟是内心的淡定与从容。我们曾如此期盼外界的认可，到最后才知道，世界是自己的，与他人毫无关系。我们曾如此计较付出的回报，到最后才懂得，一切得到终将失去的，只能空留一抹浮名。走好选择的路，别选择逃走的路，你才能拥有真正的自己。不要追求什么结果，每个人结果都一样，就是死亡。不要后悔，无论怎样都不要后悔，因为这会摧毁你的自信、自尊，以及很有可能让你去做一件更错的事。成功没有快车道，幸福没有高速路，所有的成功都来自不倦的努力和奔跑，所有幸福都来自平凡的奋斗和坚持。幸福不是房子有多大，而是房里笑声有多甜。幸福不是你能开多豪华的车，而是你开着车能平安到家。幸福不是爱人多漂亮，而是爱人的笑容多灿烂。幸福不是成功时喝彩多热烈，而是失意时有人对你说，朋友别倒下。幸福不是听过多少甜言蜜语，而是在伤心时能有人对你说，没事有我在。不要盘算太多，要顺其自然。人生选择了复杂，就是选择痛苦；选择了简单，就是选择快乐。失去的风景，走散的人群，等不来的渴望，全都停靠在缘分的尽头。